你的冷汤。啾！邋遢先生，在公共场合打喷嚏的时候，一定要捂住你的口鼻才有礼貌。对不起，挑剔先生，他让我措手不及。啾！那好吧，也许是这些花害你打喷嚏。来一碗你们最臭臭的起司冷汤吗？这里显然有东西害你打喷嚏，也许是面包哦。不是啦，我都会把面包当枕头睡，从来没有打过喷嚏。也许是这奶油。也许是挠痒痒先生。可是这么远，无法挠痒痒啦。错，是别的东西害我打喷嚏。不要用酌情啦。挑剔先生，请问你要挠痒痒吗？不，我不要。我想要的是跟彬彬有礼的朋友，在彬彬有礼的餐厅，彬彬有礼的享用美味的冷汤。够啦！我一直非常有耐心。我的妈妈咪呀！快把那恶心的领带弄走啦！你绝对需要挠痒痒一下。不，停